两年前莫兰蒂台风在高雄吹起肆虐强风，威力惊人，三吨半重的货柜像骨牌一样全被吹翻，倒得乱七八糟，损失惨重，让人余悸犹存。这一次强台玛利亚来势汹汹，基隆港边全体总动员，要加紧赶工防台作业。粗重机械将高楼层的货柜一个个往下搬，降低高度。工人站在货柜上，用钢丝固定捆绑，增加面积和重量，避免吹落的悲剧再度重演。另一头军舰上也有船员忙着绑上缆绳加固，要让船紧紧停靠在码头，避免船又被强风吹跑，造成更大伤害。那你们现在是还有两艘船，还有两艘船要坐，明天台船还有两艘，说不定他一坐没完嘛，对吧？你坐没完，你基本上开的电慢，开的风来回下来啊。上回莫兰蒂台风吹起海上17级风，重达14万吨的台船史上最大的风鸣轮也断缆飘走，还撞断4台起重机，损失超过10亿元。将来玛利亚来袭，相关单位做足防台准备，确认再确认，只求玛利亚台风带来的灾害别再重蹈覆辙。记者朱立荣、黄俊、基隆报道。